都转阴了，为啥还咳嗽？是不是病毒跑到肺里去了？是不是肺感染了？大家好，我是王医生啊。一般这种情况分4种情况啊，最后一种还真的要怀疑，有可能这个病毒跑到我们肺里面，引起了肺感染。这个阳性以后，我们的病毒在我们的气道里复制，同时呢，我们的免疫细胞发现了病毒，开始跟它干起来，对吧？打它，杀它。这时候就会损伤我们的气道黏膜，导致平滑肌应激性的增强，容易出现气道收缩啊。这时候就会刺激我们，导致我们出现咳嗽的症状。但为什么我都转阴了，还有不少人出现咳嗽的症状呢？一共有4种可能。第一种啊，战后重建，病毒虽然被干死了，但毕竟经历了好几天的战争呀，打仗的时候难免会有病毒的尸体呀、免疫细胞的尸体等等等等，都成为战争的垃圾。我们的气道是吸气呼气的，对吧？不允许脏东西存在呀。为了清理这些垃圾，就会咳嗽，把这些垃圾，也就是痰液，通过咳嗽排出去。这是一种正常的生理反应啊，不用太担心了。有的人快一点，有的人慢一点恢复，只要你的咳嗽是可以耐受啊，你可以接受，而且是在逐渐的减轻，那就不用担心。一般来说啊，不会超过2周，咳嗽就会完全消失。这期间啊，你需要继续的适当的多喝水，保持空气的湿润啊，做好这几点，那么不用太担心了。那么第二种情况呢，气道本身有疾病的人啊，有一部分人呢，咳嗽的时间长一些，比如说本身就有慢性咽炎的人啊，就像我平时不感冒，我直播的时候都会咳，对吧？那么又经历过这一次这个新冠阳性刺激以后，那么自然恢复的慢一点。还有本身就是啊慢性气管炎的、慢性肺部疾病的，你想想啊，又是一次比较大的伤害，那么恢复起来肯定会慢一点。第三种可能呢，啊，就是我们即使转阴了，但是咳嗽没有好，那么出门的时候一定要穿暖和，要戴上口罩。为什么要这样做呢？以免寒冷空气的刺激。你想，你一吸这个冷空气，吸到气道里面，当然是一种刺激呀，也会刺激咳嗽加重呀。还有啊，就是我们在家炒菜的时候，也会受到这种油烟的刺激，抽烟、二手烟、这个雾霾等等，这些都会刺激到我们的气道，引起咳嗽加重。这一点必须引起大家的重视。那么第4种可能呢，就要怀疑有可能病毒跑到肺里面去了，比如说咳嗽越来越厉害了，你用了一些止咳化痰的药，但是咳嗽没有减轻，浓痰加剧，甚至又出现了发烧，甚至出现了呼吸困难。那么这时候一定要去看看肺部的 CT 有没有肺感染，尤其是年龄偏大的、有慢性疾病的人，本身感染以后他咳痰无力啊，不容易把这些脏东西咳出来，那么就容易把这些脏东西啊留在体内，跑到肺里面去。本身在感染以后就没有力量把更多的这些痰了、脏东西咳到体外去，那么就容易诱发肺部的感染。所以，如果是前3种咳嗽啊，注意休息，减少刺激，观察就行了。但如果是第4种咳嗽，当心了，若有不适，线下就诊。